各位观众好，我是虞姬太太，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陈冲的婶婶归宿是一位华裔医生，他们在旧金山定居，然而婚后六年，两人始终没有孩子。这之后，陈冲从国内领养了一对双胞胎的女孩，他还劝好友作家严歌苓也如是做。陈冲说，因为领养会积攒福气，上天会赐予自己今生的孩子。陈冲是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，可不曾想福气应验了，领养孩子后，陈冲果然怀了身孕。2002年，陈冲生下了自己的亲生女儿，而后又生了一个女儿，一下子家里有了四个小天使，听起来是一件温暖热闹的事儿。然而人们很快注意到，陈冲的家庭再不见了那对领养的双胞胎女儿，因为陈冲把他们送给了其他人。用他自己的话说，我为这对双胞胎女儿找到了更好的去处。他一面在媒体面前树立自己好母亲的人设，甚至在疫情期间通过社交平台详细叙述自己对女儿成长、女儿安全的担忧，而另一面，他将这对没有血缘关系的双胞胎女儿视为财产，在不需要他们时便像处理二手商品一样转送了出去。媒体还挖出他当时的表态，这对双胞胎女儿就是我们的珍珠，我们以后要好好对待这对姐妹。抛弃领养孩子的好妈妈，于太觉得真的不算是好妈妈。对于孩子，很多人都是有执念的，觉得人生在世不能为人父母是一种遗憾。但是有些人有了孩子之后，因为很多其他的原因又将孩子遗弃。与此同时，另一些人因为无法生育，只能去领养孩子，以满足自己为人父母的执念。而这些被遗弃和被领养的孩子大致是同一批。一次遗弃已经给孩子的心理造成了严重的伤害。为了给这现在的丈夫是二婚，两人结婚之后一直没有孩子，因为其流产多次，对身体的损伤很大。医生表示，其以后想怀孕很难了。于是夫妻二人从福利院领养了一对双胞胎养女。现在陈冲的亲生女儿已经从哈佛大学毕业了，但是也没有人记得那两个被抛弃的孩子了。陈冲的高光时刻是在1987年奥斯卡金像奖颁奖典礼的舞台上，正是在这一届奥斯卡上，由他们主演的电影《末代皇帝》斩获了9项奥斯卡大奖，一时风头无两。消息从大洋彼岸传回国内，巨大的国际影响，史诗级的东方异象已经超越了电影本身。正是这部电影之后，紫禁城不再向剧组完全开放。也正是从这部电影之后，中国的电影人开始以《末代皇帝》为精神坐标，在北京影院里观影的陈凯歌下决心拍出比肩《末代皇帝》的电影。4年后，《霸王别姬》横空出世。也正是从这部电影之后，站在奥斯卡领奖台上的金童玉女开始为国人熟知。英俊的小生叫尊龙，而性感的花旦叫陈冲。其实早在10年前，陈冲便已经活跃在电影荧幕上了。在1976年，15岁的他因为参演电影《青春》饰演雅妹一角而崭露头角。1979年，他与唐国强、刘晓庆主演的电影《小花》更是成为一代人的记忆。那个时候，这位以淳朴善良女孩形象示人的花旦，大约不会想到数十年后，他将书写中国电影史上诸多第一，首位美籍华人女演员，首位美籍华人女导演，首位站在奥斯卡舞台上的女星。我们也不会想到，这位淳朴女孩有一天会成为抛弃两个领养孩子的好母亲。为什么一个人能够呈现出两个人生侧面呢？且抛陈冲的双面人生，他的人生抉择便是那把手术刀。其实陈冲只是一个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他的双面人生不过是在人生这道题上寻求利益的最优解。在没有孩子的时候，一对双胞胎女儿是为他积攒福气，弥补他不能为人生母的遗憾的；而在有了亲生孩子之后，这对双胞胎女儿就成了累赘，甚至自己家庭的不稳定因素，他便毫不犹豫地转送出去。我们并不能理解这种利己，但他又过于贪心，他抛弃领养的孩子，还要别人赞誉他是好妈妈，这种双标
或许是他在美国积淀下来的价值观吧。陈冲亲生的小女儿还曾和他一起出演电影《误杀》，小女儿生活在陈冲的教育下，哈佛毕业。陈冲的一生可以说是充满了传奇和争议。接下来我们来说一说他的一生。陈冲出生在上海一个医务家庭，从小家境富裕，父母都是知识分子。陈冲自幼受到家人的熏陶，养成了喜欢看书的习惯。他的父母虽然都是医务工作者，但是他对艺术更加感兴趣。从上小学起，他便开始学习弹钢琴以及手风琴等等乐器，舞蹈、唱歌、表演样样精通。学校的文艺晚会上从不乏他的身影。他读书那会儿常年活跃在学校的舞台上，后被谢晋导演看中，出演了《青春中雅妹》一角，因此收获了一批人气。然而那个时候他不过才十几岁的年纪，在同龄人还在读书的年纪，他就已经开始发展起了自己的演艺事业。当演员是他小时候曾想过的一件事情，因此当机会来临的时候，他毫不犹豫地就抓住了他。那一年的刘晓庆还在歌舞团，两个出生命运不同的人却因为一部《小花》而来到了同一剧组。小花打开了刘晓庆的演艺视野，也让陈冲获得了最佳女演员奖和南斯拉夫电影节最佳女演员奖。那一年陈冲不过才19岁，就已经达到了很多人大半辈子都不一定能够达到的成就。然而真正让陈冲红遍大江南北的还是其出演的一部《末代皇帝》。1987年在《末代皇帝》这部影片中走出了两个国际巨星，一位是胡君梅，一位是陈冲，一位在剧中饰演淑妃，一位则是在剧中饰演的皇后。相同的一点是，两人在出演完该影片时都选择去了美国发展。陈冲曾凭借《末代皇帝》走红，有些导演在美国看到他的时候都会感到有些惊讶，因为陈冲后面受到美国影视界导演的邀请参加电影的拍摄工作。彼时的陈冲在好莱坞一边拍电影一边学习电影制作，他曾接触过许多影视剧，但是陈冲觉得很多都没有什么营养和价值，因此他那个时候就产生了想要自己当编剧和导演的想法。在这期间，陈冲认识了自己的前夫柳青。柳青当时是好莱坞的一名身段教练，是一个很体贴的男人。陈冲因为忙于学业和拍戏，所以常常都是柳青照顾他的饮食起居，甚至还充当他的经纪人。两个人的感情就这样逐渐火热了起来。空闲的时候，两人也会一起散散步，享受夕阳下的美好。两人步入了婚姻的殿堂，却发现婚后生活远远不如想的那么美好。恋爱时期的浪漫在婚后的柴米油盐中变得烟消云散。因为从小成长的环境不同，两人在生活习惯上有着很大的差异。夫妻本就是一个磨合的过程，若是磨合的好，那便是天长地久；若是磨合的不好，便只是一时。想来人都是有棱角的，又哪会这么容易被磨合？陈冲因为和柳青性格不合，所以后面便离婚了。离婚后的陈冲把心思都放在了电影上，并成功在美国影坛崭露头角。他曾执导的电影《天域》同时获得了最佳剧情片奖、最佳导演奖等六大奖项。自出道以来，陈冲大大小小的奖项就不知道是拿了多少。彼时彼得出现在他的生活中。彼得是美国有名的心脏科医生，和陈冲的父母很像，都是干救死扶伤的事儿。从小成长于医务家庭的陈冲，在长大后没有和父母一样成为医务工作者，却终究还是和一位医生走到了一起，看来也是一种缘分，又似乎在冥冥注定一般。和彼得结婚后，陈冲为了自己的国籍也改成了美国籍，因为这个事情他引来了不少的争议。婚后陈冲生下了两个女儿，大女儿毕业于哈佛大学，十分优秀，小女儿则受了母亲的影响，成为了一名演员。陈冲一生充满了传奇，也充满了争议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鱼接太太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分享视频，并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